今天彩妆有没有防水哦？我觉得在防水以现在的状况，应该都没办法，除非我等一下眼线要用麦克笔。化妆品到底好不好用，就看这次啦。萧亚轩 Elroy 出席彩妆代言，还大秀热舞，没想到啊，天空却不作美。在雨中甩着头发，热力开唱。你们看到这湿淋淋的地板，就知道雨势有多大，又湿又冷，是不是跟 Elroy 你的恋情一样，让人心寒？还没想那么远，现在先自己就是把这个过年好好的跟家人一起相处的。不想多谈，比起聊感情 ，Elroy 倒是比较关心自己镜头上的模样。希望大家就尽量可以帮我选好的角度的。我觉得如果现在这么雨量这么大的话，应该从头到尾都是会呈现另外一个感觉。对，嘿嘿，是这种感觉吗？花样风娱乐，雨中跳舞真的不容易呀！台北报道。